2万入手的这台洁癖奥迪，我们一个小设备之后，这台车就会变得相当好开。这是一台17年跑了17万公里的奥迪 A6，结果我们做了全面的检查，这台车辆算洁癖车辆，但是还是有点小缺陷，就是这上面这些配件。首先，底盘脚套老化的老化，开裂的开裂，我们把它全部更换掉，底盘的质感得到了很大的提升。再加上发动机厂的时候，发现防冻液里面有机油的渗漏，也就是散热器损坏。我们把散热器更换掉，这台车的小设备也就完成。如果你不想花太多的钱，而且让车辆的性能得到提升，我就建议你做一个小设备，别人给你先检查，再定方案。